实验步骤：一、将适量唾液收集在50毫升烧杯中。2、取甲、乙、丙3支试管置于冰块中，再于3支试管分别加入2毫升淀粉液。3、甲试管加入2毫升水，乙丙试管则分别加入2毫升唾液。轻轻摇动试管，使物质混合均匀。操作过程中，试管勿离开冰块。4、将甲乙2试管放入盛有37度C 温水的保丽龙盒中，丙试管放入0度C 的冰水中。5、约25分钟之后，取出试管，并分别加入2毫升的苯试液。6、将3支试管放入250毫升的烧杯中，隔水加热。观察并记录加热前后的颜色。